新剑魔刀六合拳，烦恼的大罪魁，请我得派着这个乌刀大杀手，南海金雕在这个风沙国，特别杀死北海乌鹰。因两人在风沙国地界，风中取静，静中取机，一触即发。另外众人，南城市外大阵，方天岭汽车开城的土里头，甲矿化领三百多名一只十兵，对付着这个甘心将达五三万的军兵了。双方展开一场的大混战。这个时阵，将达五带盔带甲，亲身出马。现在形成兵对兵、将对将的局面，安心将大哥所穿着这个七宝护身甲刀枪不入。将何位改邪归正的甲矿化，为了救治公主爱奴弟。冠军在南城市外，他虽死亦赢。飞雕一将在手，拍出万丈威，看情势不淡，现在渐排渐多了。启禀万岁，这中原军甲已经被他夺脱，早去罢了。让他走一时，不能让他脱一时。小欢啊，严守丹城，救命的！武林的神秘人物，盖棺论定阎王赛，拖着康官，载着黄沙国，一个等候死亡来临。南海金雕已经使用三叠出招，最成功。天狗威胁流星光月，无可能杀掉伊北海乌鹰了。北海乌鹰准备着伊绝招，驾星剑法，入来应付着南海金雕。阎王赛拢在要想咩生理呢？你咪一寡少少啊，拢随袂出呢。无等两盘绝招互伊看下，伊唔知影讲我这个先心魔，我哪有一想？嗯，哦，这魔道是叫做灰色东西。孙啊，爱用这包唔多，会管人心啊！我的生意我想伊啊，连三千万都无伊，够衰。生意做无成，先说了几件三千万，现了八十，赶紧来传讯啊！南海神功，行了。千辛万走到这款的荒芜，我若讲透起，你会感觉真惊奇。世间哪有啥物通惊奇啦？嗯，迄就是无知识的人，唔才伫咧惊奇。吓啦，我拢无知识。你煞唔知我知之不惑，
用者不知，嗯，惊其喜无冤大之色啊！哦，对对，你的头脑真赞。啊，你原来算老先生咧，你敢知影讲恁师弟南海金雕？哼，我无相信。啥人无相信？那我的师弟南海金雕伊功夫是说你讲哦，差我差七十年了。要那别人在要相信我的师弟，绝无可能哦。啊，你静静听我讲，所以才会清楚啦。真的北海王英就是从迄、那个龙海的徒弟阿霸王死了，经过三日后，才出现在这个万里沙漠中，专门就是行劫仗义。伊安怎讲呢？伊讲大天行道啊，伊就是叫做正义杀手。正义杀手？唔是啦，杀手啦，正义杀手。嗯，爱讲替天行道哩咧，也唔是干那讲恁兄弟俩咧，迄太上神君、无上神君、将相也是拢巧去咧。啊！伊要用一部飞蛇攻心无效，伊用飞管迎心，安尼缠烧香啊，煞干咩想落去呢？嗯，我绝对无相信。你若无相信，你就甲动呢。哦，啊，叫伊关衫，拍开互你看，你就会相信了吗？果然如此。好咯，啊，你过去杀人杀真济哦。啊，我看这关你大概是探未过了。本山人下山了，家属老爷我的师弟被杀，我一定得要报仇。啊哦，你这么想在乌鹰？人了，先看尸体。哦，先下山来看尸体。行行。小弟，你这个观察拍开我关系嘞。喂，哼，虾米叫做盖棺论定加蒙塞？你捌我无？南海新高画红啊！千辛万苦在你讲，什么我的师弟去予北海乌鹰杀去，要你该收尸埋葬，应该给你感谢。但是我无相信，讲我的师弟绝对会败在乌鹰的手头。拍开，我你是野狗心，一股不凉。好，用我的剑气破开棺材，遍地焚烧。咁说，高二拖白蕉，伊讲拖拖拖拖拖拖鸟。好厉害！我伫剑伫要点动了，突然间一道的气功对伊枪索发出来，我的目睭啊！我哈三含甘蔗臭目印，安尼讲啥？春目狗。全你的话，嗯，我跟你讲，你唔信哦。恁娘我规安尼看，这个盖棺论定阎王神哦，唔是干那讲，迄棺材厉害了呢，伊的气功也非常厉害呢。嗯，啊，这个人我拢我像冤狗呢。阿牛，来，伊我哥哥哩，我来去找乌鹰算账。嗯，你实在有够颓。哦，你讲无破气，要甲伊算账都算未成啊！即马讲破去到第一声，转啊，好势！免做，赶紧来去找迄个老先生，向我看要怎样宣发，找出向我新军这个报仇啊！嘿，安尼看你咧摆脚哦，伫咧走个变化紧呢！这就是叫做蜻蜓点水的轻功啊！吼、哦，哎呦，蜻蜓点水啊！哎，老和尚，那人一个细汉吼，要咧走有够慢。我都这么多岁金刚石骨法，所以我咧脚步几多是步咧。阿达，伊阿当归啊！那爱奴公主毕竟在这个南城，你的生命敢亲像风中精呢？你都要想办法呢？啊，迄、那个真简单啊！即马等下见阮安公，也一起打王边来。也迄个甘心将达欧那看到打王边，伊就跪落啊！啊跪落，咱就会使命令将爱奴公主放出来。也若无伊咩，讲到互伊头青目肿。嘿，大条呀、啊！人讲你这个脑筋真大条，无影呢。嘿，你头壳烧得未歹呢？嗯，我的头壳有够赞的咯。是啊是啊是啊，安尼，等下见这个老王，嘿，行行，来见老王。啊奇怪，阿阮孙呢？最近奈拢无来甲我问安哦。到底唔知是虾米代志呢？来啊来啊咯！拜见阿公。哦，孙呢？啊，你最近是安怎？
啊，我讲互你听啦，我咯甲伊阿东哥哦，做哩游山玩水，去拄到迄个台湾水中达乌，好甲欺负呢。迄台湾水中达乌通兵得要去征召达旦啦，啊，你为安怎来去甲伊作对？哎，足可爱啦！啊，讲掠一个公主呢，迄就是达旦国的第二公主，叫做铁爱奴。伊一个别号就是叫做独眼龙影心心啦，啊，讲掠去了。迄甲咱无关系啦，迄算是甲咱敌国好掠去，都好掠去啊嘛。迄毋是安尼讲啦，人迄甲六合神书真好呢，啊，迄就是好人，啊，这个将达佬就是歹人。阿公啊，你都要帮助一下啦嘿。恁这中原人哦，真爱管闲事，这实在使我头痛。我这个安乐王就是安尼，享受着这个人生的晚年啦、啊，国事啦、家事啦、其他社会事拢总不爱插，叫做安乐王。啊，就收你做客孙了后啊，代志累累，好、实在有影无够安乐。安乐王啊，总是安尼啦。啊，你都爱疼孙的对不对？这以后就是恁的命根嘛，所以你要给伊疼惜啊，哦。啊，你都爱帮助一下，来救这个爱奴，要让阮欢喜一下啦，吼、哦，拜托啦。啊，你会食到205岁哩咧？妈，这都袂用你咧，吼、哦。这要安怎叫我援助你？啊，无采讲你就是安龙，哈、啊，你这个还啊还几家？哎呀，当归的南山公，我那是去中原留学的呢，啊，我那是读中文的啊，你唔通讲安尼才好，啊，孔明之道啊，哎，素以不得，迄我拢总知影。伊啊哪知影无安尼嘛，哦，我来跟你吟诗作对啊，啊，你若作输我，啊，你就将这个大王鞭借我一个，哦，呀，我那是作输你啊，哦，啊，我英雄卖插，安尼有道理也无道理，呵。你这个鞋啊，当归上空上胖啊！这打王兵未使咧南山用，这就是上打武道昏君，下打败国奸臣。对啊对啊对啊！啊，迄、那个将达乌就是败国奸臣嘛！啊，要侵占人家领土，迄、那个身份就是败国奸臣的咧。唉，讲话讲干咧无啥啥。好啦，你若讲得要跟我金丝作对，嘿，我唔认输你咯。哦，来来来来，我先做。哦，你先做来一个，来。牛头，嘿，马面，哎呀，当归头壳袂歹，牛头对马面对，我再来哦。牵牛去饮溪头月，赤马喷滴水面风。嗯，实在呀，当归真巧。嗯，我再来哈。三头六臂，三更风雪望秋鹅，六带乌山八臂游。真牛，真牛！我再来，我问你哈，我问你，看你的头脑好阿歹？咱世间什么物件最俗的？哈，世间什么物件最俗的啊？哎，世间什么物件最俗的？想遐尼久答袂出来，嘿，你输哦！世间什么物件最俗的？大条的，但你嘛小可了动脑筋哩。啊，煞唔知影风。大条的啊，是安怎做风？啊，做风俗，风俗啊，就是风最俗的啊！哎呀，你头壳真好，来，我再来。世间什么物件最贵？哎，这世间什么物件最贵啊？啊，鱼啦，鱼上贵啦。干嘛呢？我这贵族嘛真贵。你贵族，你是伫这个瓦拉的贵族，但是呢，咱外国的贵族佫比你较贵气咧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贵啊，是会使你讲有比较的。呀，即马大条在讲吼，物稀为贵，吼，稀为贵，就是敢那即句尔尔。所以这个贵较有道理。哎呀，恁少年人头壳实在真好。好，我这个大王金鞭招你招你啊，我就要去啊。你讲哈，这个大王金鞭压上关，伊都要跪落啊！啊，伊若是有认错，啊，若照你的希望，你都唔通甲伊拍，哦！啊，伊若无照你的希望，特别反抗，你会使你甲讲跪下就好，有听无？伊即马是统兵嘛，台湾税，你若甲讲甲伤厉害，伊会生气，伊会命令伊的部下甲你杀死，啊，安尼就废气咯。多谢阿公哈、啊，是啊是啊，紧去啊，紧回来哈、啊。好，我知我知，多谢。这就是我的乖孙呐、啊，哈哈哈哈。本帅已经下诏批信回这个大公主替阎罗知影，
叫伊县官投降，也若无要将伊小妹子公主爱奴给斩掉。经过已经七月七日，也未经回报，这就疑问了。来哦，启禀大元帅，大王金鞭到。啊，大王金鞭在三条元老之手，为什么来到南城？来人啊！我紧开城门迎接受。神龙金鞭到，千岁千日千岁，奉天神恩呢？金鞭伫咧讲，今仔日你无端来掠这个冷心心，冷心心甲伊达旦国素无关系，你也赶紧将这个冷心心甲伊放出，否则神龙金鞭不得用气。这天哪，哪有这个道理？完啦！安南哈！万千岁，千千岁，安南！千岁，千千岁，小王呐，将铁楼里面将这个爱奴给放出来啊！安尼好，既然这个铁爱奴给放出来上，金鞭得要恢复来去。安南，安南免上，皇上客厅不用，改一点。万岁，要扣这个野当归庙几钱钱啊？一个这个戆大呆真大条，来这呢洋洋得意啊，摇摇摆摆，要那阿呢，赶紧的铁兵给枪杀。请问，三条元老的这个大红金鞭，一打败国奸臣，二打武道昏君，嚯，这款的啊，袂假哩，绕来到底哦，恐惊浪子会出头。哦，要不咱用偏手，使偏手啊，用这乌道的死气。我对干，将这个铁爱奴以及野当归全队给灭掉，神不知鬼不觉吧？哼，安尼好，莫笑，走，这件工课做完骨，准备个。野当归，爱奴啊，事情不妙，这个奸臣张达乌，伊的兵马一定会攻入这个达京，我的姐姐的性命危险啊！啊，那边安怎？我催马加鞭。到中原来建立下土救兵，或者攻破南城，抓这个奸臣张达乌吧。安尼好，你去倒去小心哈。我知啦。回家。哼，好了，你去下动手啊！抢抢抢抢！莫少听了胡作杀手，就要解决掉爱奴当野当归反棍夹。这个时阵，武林中又出现了新兵金光雕了。哦，人咧娶新娘呢，算啦，都娶新娘。对对对对，哇，一顶吊单翻来翻去呢，啊，甲咱砸咯，啊，砸咯，连这个吊索给打碎，好。真多谢，真多谢！想未到讲一顶金哦，有够神秘啦！金光闪闪，随意千条哈！多谢你的解救哈！哎，这敢不是面色面色，这个囡仔哪啥？啊，迄都五角个甲三分的哩！要要要！啊，五角三分本来咧做花香啊，伫咧白塔寺，那地瓜咧啊！那安尼叫来拍算一块哦！喂，一块啊！你唔多出来帮看卖咧？啊，咱是好朋友呢！我唔是，我都是神秘王子啊！行，啊，行行行！哎，神秘王子，奇怪，下当归，我得要到中原来去找六合讨救兵，后来讨回南城啦。啊，较细一点哈。故事。恐怖，恐怖，恐怖，恐怖！恐怖的三魔六鬼，伫咧捣乱着外乡。这个时阵。万能的罪魁赤魔神君指点着这三魔六鬼，特别凶杀六合的性命。啊！
六合仙师离开着伊爱妻毕凤如，特别到外迄地界求处游单。其中六合的师兄六武、六化陪同六合，特别到昆仑山采取千年灵芝，医治凤如的伤眼。想袂到来到中途，做了三魔六鬼了。六合的师兄六武甲六化向前挡着伊三魔六鬼的镜头。现在六武甲六化已经失踪了，这个时阵六合孤军奋斗，抵抗着三魔六鬼阵。六合用着化技功，尽量躲避，唔敢冒毒性命。但是看到伊的师兄失踪，现在忍不住气，特别使用着六合正气功了。这个时阵，神秘王子金光洲也出现了。神秘王子金光洲观看六合的威严，伊也特别赶往急救，但是真不幸。请我营业来阻挡着伊金光球，现在金光球彻底伫要解决着办法最快。请我，请我用着伊气功伫要打碎金光球，看内面是啥人。玄妙，玄妙，玄妙，玄妙！金光球内到底坐啥物人呢？金光球是毋是有可能战胜请我呢？六合有可能战胜三魔六鬼吗？请看续集，便知荣耀。